明天我跟大宝的民宿就要开工了，所以今天吃完早餐要尽快过去收拾一下。这几天太忙了，所以都是到我爸妈这里来蹭饭哦。我爸特别喜欢养花啊，把我跟我妈都传染了。看他把这些乐器养得多漂亮，蛮多朋友问我们在哪儿买花的，其实没有固定的店铺啊，就是这个直播间转转，那个直播间转转，有时候也在拼多多或者美团优选上面买。现在出发去海上湾畔，我们做民宿的小区。一路上看到好多北方人在逛街买菜，他们都是来这边过冬的。惠州确实是一个特别适合旅居的地方，所以我们的海湾特色景也是打算打造成可以短租的那种民宿形式。这边民宿不少，但是很多都装修特别老旧，而且离菜市场很远，而且很多家电也是不齐全的。所以我想布置的温馨舒服，配齐家电，专门面向一些比较追求生活品质的客人。看这个10几年前装的脚线啊，是木头的，在广东它能支撑到现在也是不错了。但我感觉像瓷砖或者金属的脚线会更加适合一些，更耐用。忙完一阵了，带你们看一下外面的景观。这个是海湾特色景，可以看到海，看到河，看到山，还有后面的小镇。其实我们都觉得这个房子会比正面海景的要更加适合短租一些，因为冬天的阳光照在海面上其实是比较刺眼的，加上纯海景看不到绿色，所以长期住的话其实没有这个海湾特色景这么舒服的。纯海景的优势在于比较浪漫啊，适合1、2天短住。这几天干活休息的时候，我就特别喜欢趴在这个阳台上看楼下海鸟在那抓鱼呢，他们会慢慢的走，然后突然把头伸进去抓鱼啊，不过成功率挺低的。出太阳了，跟大宝下来拍拍视频，看看海，有蓝天，海也蓝一些。看我们的海湾特色景就在这一栋，其实下来走几步啊，就是海滩沙滩，可以看夕阳看海了。这样短租的话，在阳台上看山看树很舒服，下楼又可以看海。中午走个大概300米，到旁边的小镇吃个午餐。也是海上湾畔这个位置是比较难得的，不仅在旅游区里面，而且离小镇居民区特别近，所以在这里吃饭啊、买菜、买面包之类的，都是物价比旅游区中要更加便宜，性价比更高。今天中午我们找到了一个吃快餐甜品的小店。怎么样，吃啥？我点一个饭，还是米粉呢？还是乌冬呢？它这里菜色好多。菠萝牛肉炒饭吧，应该不错吧？你尝尝呗。我刚刚点了一个3丝炒米粉，15块钱，不贵耶。这边的物价真的正常，特别正常。这个贵，28呢。那你毕竟你那个又有菠萝又有牛肉。完了，写了半天饭字都不会写。太久不写字了。天哪！背面还有菜吗？哦，好多甜品啊！吃啥呢？你点一个吧。爆珠芋泥麻薯，这个有点腻吧？那就你们选一个酸甜的。芒果汤丸西米捞，可以。还是杨枝甘露都可以。都点。吃不完。芒果汤丸。小腊肠，薯条。点了个芒果小丸子，里面芒果还挺多的。这个是我的3丝炒米粉，这家店的炒米粉很有锅气，很香，但是他家的砂锅米线不太好吃。这是大宝点的菠萝牛肉炒饭，28块钱，比我那个15块贵啊。不过这里面的料还算挺足的。下午再继续干活，干得差不多了，下楼来看看夕阳。每天的夕阳都是独一无二的，站在沙滩上看特美。哇，今天这个有一种圣光照下来的感觉。晚上洗完澡拿个小本本记一下每间房我想要的主题风格，包括用什么颜色的墙板、什么颜色的窗帘、油漆、挂画等等啊。因为房间太多了，不手写光用脑子想真的想不过来呀。我是打算做3种风格的，一种是法式浪漫的，一种是温馨亲子风，还有一种是新中式比较特色的，希望到时候出来效果能满意吧。
哎，出来看五福在这里躺的好惬意哦。哎，我跟大宝忙得要死，就这群毛孩子在家里吃了睡，睡了吃，怪让人羡慕的，太幸福了。哎呦，四宝好疼人呐！看到我累了，在这休息，就过来蹭蹭我。我明天一大早7点多，装修工就进场来正式开工了，所以今天要早点休息。就分享到这喽，我们下期再见。